号称只要韩国人活着就离不开底的三星。现在的三星半导体已经不是简单的业绩下滑那么简单了。我最近拿到一些行业内部的消息，甚至有韩国高层在私下会议里用到了毁灭性败局这样的词。如果你手里拿着三星的股票，或者你关注全球科技局势，接下来的内容你一定要听仔细，因为三星的这次崩塌极有可能是全球半导体版图大洗牌的开始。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启发，记得先点个赞支持一下。咱们的深度解析马上开始。大家可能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就在几个月前，三星内部突然传出一个让整个半导体圈目瞪口呆的消息，三星竟然考虑要将自己的部分先进制程芯片订单外包给他的死对头台积电，这在以前简直是天方夜谭，相当于可口可乐去买百事可乐的原浆。这不仅是丢脸，这是在向全世界承认三星最引以为傲的制程工艺彻底玩砸了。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我们要看清这件事，得从3个最致命的伤口说起。第一个伤口是三星在 AI 时代最惨痛的掉队 HBM， 也就是高带宽内存。现在全世界都在抢英伟达的 AI 显卡，而英伟达显卡最核心的配件就是 HBM。在过去20年里，三星在内存领域那是绝对的霸主，海力士和美光只能在后面吃土。可是谁也没想到，在 HBM3 这一代，海力士竟然靠着更早的布局和更稳的技术路线直接反超了。我听一些给英伟达做供应链的朋友说，三星为了把自己的 HBM 塞进英伟达的供应链，前后送测了无数次，结果都被无情打回。为什么？发热控制不住，良率达不到标。这就是三星现在的尴尬。当 AI 的狂风吹过来的时候，这位曾经的巨人竟然连一张入场券都拿不到。第二个伤口是三星晶圆代工 Foundry 的全面溃败。大家都知道，三星一直在跟台积电抢3纳米、2纳米。为了抢进度，三星甚至抢先台积电1年采用了 GAA 技术架构。当时三星的宣传语那是气吞万里如虎啊！结果呢？现在行业内公开的秘密是，三星3纳米的良率长期在20%左右徘徊。这是什么概念？你生产100片芯片，有80片是废品，这种良率谁敢把订单给你？高通跑了，大客户基本都回到了台积电的怀抱。现在的三星代工部门每年亏损高达几十亿美金，这已经是烧钱都烧不出未来的无底洞了。讲到这儿，你可能会问，三星这么大的公司，这么有钱，难道就没想过自救吗？其实，三星真正的危机不在于技术，而在于它的大公司病。我在韩国的一位老朋友告诉我，三星内部现在的管理极其僵化，为了在财报上好看，中层管理人员往往会虚报良率，甚至为了短期 KPI 而放弃长期研发。这种报喜不报忧的文化，让三星在高层决策时完全偏离了现实。刚才咱们聊了三星在技术上的3大伤口，但这只是冰山一角。真正让韩国高层感到绝望，甚至觉得毁灭性败局已定的，其实是藏在财报数字背后的内耗和地缘博弈。如果你仔细看三星最近的动作，你会发现这家公司正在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人格分裂。三星的左右互搏，自家人的内战，很多人可能不知道，三星电子虽然是一个整体，但内部的半导体部门德子和手机部门 MX 简直比路人还陌生。我给你分享一个绝对真实的内部细节，就在2025年年底，三星手机部门的老大卢泰文为了保住新款 Galaxy 手机的利润，竟然跟自家的半导体部门在大吵一架。为什么？因为随着 AI 手机爆发， DRAM 内存价格疯涨，自家半导体部门不仅不给亲兄弟打折，甚至还要求按季度涨价，不给签长约。手机部门气得差点直接去找海力士买内存。这种自家人坑自家人的内耗，在三星内部已经是常态。半导体部门为了追求财报上的利润，拼命提高给内部的报价，而手机部门为了省钱，甚至在最核心的旗舰机上放弃自家的 Exynos 芯片，转而去买高通的昂贵芯片。这种内部撕裂导致了一个可怕的后果，资源无法合力。当台积电能动员整个台湾的生态链来攻克2纳米时，三星的工程师们却在忙着给不同部门的领导写 PPT 推卸责任。一位刚离职的三星高级研究员跟我吐槽，在三星比起研发技术，更重要的是向上管理。大家都在粉饰太平，3纳米良率明明只有 20%， 但在汇报给李在镕的报告里，可能就变成了正在稳步提升。这种报喜不报忧的官僚文化才是三星最致命的癌症。美国的德州陷阱，地缘政治的重压除了内忧，外患更让三星头大。大家应该记得三星在德克萨斯州泰勒市砸下的370亿美金吧？那是为了响应美国的芯片法案，也是为了向大客户英伟达、特斯拉示好。
但现在的真相是，这个工厂已经成了三星的沉重包袱，建设进度一拖再拖，原本计划2024年量产，现在已经推到了2026年，甚至更晚。为什么？美国那边的基建成本太高，工人效率和韩国根本没法比。更糟糕的是，原本承诺的政府补贴迟迟不到位，甚至还面临削减。现在的局面是进不去，先进制程良率上不来，美国客户不敢给订单，退不掉，钱已经砸进去了。韩国政府和美国政府都盯着，这370亿美金就像掉进了无底洞。而且最讽刺的是，台积电在美国建厂虽然也难，但他们有强大的客户粘性。而三星呢，现在有一种说法叫三星代工的空城计，工厂建好了，机器搬进去了，但订单在哪儿？如果2纳米再搞不定，这几个工厂可能真的会变成价值100亿美金的废墟。韩国高层的豪赌与白棋，你以为三星真的在坐以待毙吗？不，他们正准备进行一次疯狂的豪赌，但这次赌博在外界看来更像是举白棋。根据我们追踪到的最新动态，三星内部已经启动了代号为重返基准的计划，他们准备做一件在过去几十年里极其罕见的事，大规模裁撤不赚钱的成熟制程产线。甚至有传言，三星正在秘密接洽台积电，商讨在某些特定的先进制程节点上，让台积电来帮三星代工。你没听错，堂堂三星可能要变成台积电的客户。这不仅仅是技术上的认输，更是战略上的全面崩盘。韩国半导体高层之所以慌了，是因为他们发现韩国引以为傲的三星神话，在 AI 时代的这种暴力算力竞争面前完全失效了。咱们之前总说三星只要靠着规模效应，用钱砸就能把对手砸死，但在2纳米和 HBM4 这个维度，钱已经不是万能的了。这需要的是整个产业链的深度信任，而三星这种什么都要自己做的独行侠模式正在被这个时代抛弃。讲到这儿，你可能觉得三星彻底没救了，其实也没那么简单。虽然他们现在满身伤口，但三星依然握着一张最后的王牌。这张牌如果打好了，也许能续命；打坏了，那真的就是万劫不复。这一点太重要了，咱们必须得单独拆开讲。这也是为什么我建议你一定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接下来的分析将直接关乎未来5年全球电子产品的价格走向，甚至会影响你的投资判断。咱们把三星内部的左右互搏和地缘政治的德州泥潭给拆解透了。你可能会觉得三星这次是不是真的要凉了？别急，咱们看科技巨头的兴衰，不能只看它掉下去的姿势，更要看它手里还攥着什么底牌。现在的三星正处于一个极其危险但又充满变数的生死时速阶段。接下来的这部分不仅关系到三星的生死，更关系到我们普通人的钱袋子。逆风翻盘的 AI 全家桶 Galaxy AI 的终极豪赌，大家发现没有？三星手机最近的打法变了，以前是拼硬件拼参数，现在满脑子都是 AI。 我最近从三星移动部门 MX 得到的消息是，卢泰文定了一个非常激进的目标，到2026年要让全球8亿台三星设备都跑上 AI。 这不仅仅是手机，还包括你的平板、电视，甚至是家里的冰箱。三星的逻辑很简单，既然我在最头部的芯片代工上打不过台积电，那我就从终端应用反向包抄。现在的 Galaxy AI 很大程度上是靠 Google 的 Gemini 3在撑腰。三星的想法是利用自己全球最大的设备装机量，把 AI 做成一种生活方式。当你习惯了三星手机的实时翻译、IE 修图和自动化办公，你换机的门槛就变高了。这对三星来说是最后一搏。如果 AI 手机能爆火，就能带动自家 Exynos 芯片的装机量，从而摊薄半导体部门的研发成本。这是一套典型的以横向生态救纵向技术的打法。HBM4， 三星半导体的诺曼底登陆。再来说说大家最关心的内存。三星在 HBM3E 上确实被海力士打得灰头土脸，但在半导体行业，代差就是机会。根据我拿到的最新技术路标，三星已经跳过了纠结期，把所有的精锐部队都压在了 HBM4 上。就在上个月，三星已经向英伟达交付了第一批 HBM4 样品，而且传出来的测试数据非常惊人，速度超过了11Gbps， 发热量也控制得比预期好。三星的底牌在于它的非垂直整合能力。虽然这种模式在大公司并发作时是累赘，但在 HBM4 时代，它可能变成杀手锏。因为 HBM4 需要内存和基础逻辑芯片 Base Die 进行更紧密的连接，甚至需要代工和封测的深度融合。三星现在告诉英伟达，你看，我有内存，我有先进封装，我甚至还有现成的2纳米生产线。虽然我单项可能不是第一，但我能给你提供一套交钥匙的整体解决方案。如果英伟达为了供应链安全，想扶持一个能制衡海力士和台积电联军的对象，三星就是唯一的选择。所以2026年将是三星 HBM 业务的生死线。
一旦打进英伟达 Rubin GPU 的供应链，三星的业绩可能会出现报复性反弹。避雷与生存攻略，我们该怎么办？聊了这么多行业内幕，最后咱们聊点实惠的。作为普通消费者和投资者，在这场晶片大混战中，我们该怎么站位？第一，对于投资者，关注反转预期，但别急着抄底。如果你看好三星，别盯着现在的亏损看，要看2个指标。一是三星2纳米 GA 工艺在2026年的良率是否能突破50%。2是三星在 HBM4 上是否拿到了英伟达的正式合同。在这些靴子落地前，三星的股价可能会像过山车一样震荡。现在的上涨更多是由于通用内存涨价带动的，而不是结构性的反转。第二，对于消费者，未来2年的数码产品可能会变贵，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三星和海力士为了弥补在先进制程上的亏损，已经在疯狂调高通用内存 DRAM 和闪存 NAND 的价格。我预测2026年你的下一台手机或电脑内存配置可能会缩水，或者价格会有明显的涨幅。如果你最近有装机或者换电脑的需求，趁着现在的库存压力还在，能下手就下手，别等明年。第三，警惕 AI 泡沫下的溢价，不管是三星还是苹果，都会把 AI 吹得天花乱坠。但请记住，目前的很多 AI 功能本质上还是云端服务，并不完全依赖本地硬件。别为了一个所谓的 AI 手机噱头去支付过高的溢价，除非它真的能在不联网的情况下彻底改变你的生产力。三星现在的处境像极了当年的索尼或者诺基亚，正处于一个时代的转折点。他手里拿着最好的牌，却因为内部的傲慢和外部的地缘博弈，把自己逼进了死胡同。但这正是科技行业的魅力所在，没有永远的霸主，只有不断的进化。三星能否靠着 HBM4 和 Galaxy AI 这场白旗下的反攻重回巅峰，还是彻底沦为台积电的配角？2026年，我们将见证这个科技巨头最终的宿命。如果你想持续追踪三星和全球芯片战的最新内幕，不想在这场科技变局中被收割，请务必关注我的频道。接下来我会专门做一期关于台积电2纳米和英伟达下一代架构的深度拆解，那个才是真正决定未来10年财富分配的战场。那么，你觉得三星这次能挺过去吗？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一起碰撞一下。感谢观看，我们下期见。